还亲笔缔造了一个极其残忍的反派。他帅气优雅，智商超群，痴迷于将人们做成永生的标本，可他却总是嫌弃自己笔下的场景不够血腥。直到在那阴暗潮湿的地下室内，数以百计的福尔马林罐子真实的呈现在他眼前，他轻轻咬破他的指尖，在他耳边轻笑：要么亲手写下我们的婚礼，要么让我教您什么才是真的永生标本。此刻森冷的地下室内，海岩捂着口鼻，顺着台阶一步步往下，前方霉烂的帆布下带着不明隆起雾，而随着手电光的寸寸移动，帆布边缘处露出了半截白骨化的手指，那手指上还带着一枚闪亮的钻戒，指甲缝里嵌着褐色的血痂。海岩脚步凌乱，喘着粗气，不停往后撤，却在手电扫到另一边时突然停住了。只见上百个福尔马林的罐子整齐地排列着，而每个罐子里都悬浮着婴儿的手掌。海岩意识到自己是在做梦，梦到了自己笔下的犯罪现场。就在这时，他感觉到有股热气就在他身边，借着微弱的手电光，他余光看见一双苍白的手正从身后抚上他的脸颊，而另一只手挽住了他的腰。全身僵硬的女孩就这么被人死死抱住，就像是无数双触手将她紧紧缠绕，让她动弹不得。你终于来看我了，我好想你。身后的人将头放在他的肩膀上低语，像是一个爱而不得的病态疯子，直到那人将海岩抱起，用力地丢在一张血迹斑驳的木床上，他才恍然回神，伸手反抗，挣扎间似乎是抓破了对方的脸颊。他听到那人一阵低声呻吟，紧接着他的双手就被彻底控制，可只要他越挣扎，对方就越兴奋。他坐在他的腰际，传出一阵抑制不住的狂笑，身上的布料被暴力扯乱，几颗纽扣发出砰砰掉落的声音。海岩猛然惊醒，他坐在床上大口喘着粗气，自己竟然又梦到了笔下的同一个反派。说是反派都是委婉了，笔下的他明明有着一张惨绝人寰的帅脸，但实际上却是一个变态的连环杀手，而他最喜欢收集的器官就是婴儿的手掌。海岩不觉得是自己哪里出问题了，肯定是这座庄园里不干净。自从他来到这里，就开始做一些关于那个变态的噩梦。他本是普通家庭，却因姐姐靠着美貌实现了多阶层的跨越。没错，姐姐嫁给了一个90岁的富豪，当然，姐姐嫁的也不是一般的富豪，而是永夜蓝血庭的主人。蓝血一词在西班牙语里是形容纯正血统的西班牙王室，而沈家就有这样的血统，甚至如今他们家在王室里还有爵位。姐姐作为小妈的身份，比老头的大儿子还要小1岁。自从老头死了以后，根本就没有人把他们姐妹2人放在眼里。但今天老头的大儿子要回来了，他手中握着老头90%的遗产，所以现在庄园里的所有人都必须收拾妥当，出门迎接。身穿黑色工服的仆人和园丁陆陆续续的从庄园的各个方向小跑而出，跑到庄园的主别墅前，才纷纷往两边散开，恭恭敬敬地站在道路两旁。10分钟后，一排排黑色的轿车整齐地开了进来。当劳斯莱斯的黑色车门被推开时，带起的气流惊散了停立在台阶上的歌曲。男人起身的动作像是慢镜头里苏醒的猎豹，大衣下摆被风掀起锐利的弧度。他的出现让方圆10米内的所有声音瞬间消失。随着男人靠得越来越近，一阵强大的气场将海岩包围。四目相对，海岩的心脏猛然一抽，两眼一黑便晕了过去。他是沈西木，今年29岁，单身，是亮博雷神公司历年来最年轻的总裁，也同时继承了母家最大的产业——生物研究基因编辑。海岩之前就听说沈西木自身就被生物科技进行过基因编辑，从出生时就被点亮了2个天赋技能，强化记忆和学习能力，所以他在4岁的时候就会6国语言，且一目十行，过目不忘。而海岩会晕倒，并不是被他的光环所赐，更不是被他那张帅脸给迷晕，而是在他看见沈西木的第一眼时，竟突然发现对方和自己梦里的男人重合了。最重要的是，对方那张白而精致的脸上竟有一道清晰的血痕，这和梦中自己抓到的地方也重合了。海岩从床上惊醒，一把抓过姐姐的手：“姐姐，我想去请个道士。”闻言，姐姐更是觉得她一定是中邪了。同龄女孩多数都是看言情小说，只有她这个妹妹喜欢看柯南道尔，整天不是密室杀人，就是碎尸焚尸。在同龄女孩都喜欢什么变装小游戏的时候，她就喜欢玩生化危机。季经理，我们现在又不差钱，你少写一点那些不健康的东西。我警告你，今天下午肖医生来了，你就多和他聊一聊，别搞那些封建迷信的东西。说着，姐姐一边打开手机预约心理医生，一边打开电脑准备订机票。今天早上你捅了这么大一个篓子，我还得去给你擦屁股。随后，在海岩疑惑的目光中，砰的一声将门关上。海岩低落的叹息一声，抬眸看向窗外，道路两旁变异的蓝色鸢尾花在风中摇曳。老头不屈的原配妻子最喜欢蓝色鸢尾花，这是永夜蓝血庭这个名字的另外一层含义。夫人死了很多年，老头后来也娶了好几帮姨太太，但整座庄园里也只能看到老头和原配夫人的照片和画像。下午的时候，肖医生来了，他是个非常专业的心理医生，总有办法让你对他敞开心扉。温暖的阳光透过窗户照在海岩身上，肖医生穿着一身白衣，正拿着本子记录着什么。海岩紧张地盯着眼前温文儒雅的男人，他的神情永远那么平静，笑容永远恰到好处。睡眠瘫痪正是一种常见的睡眠障碍，听说小姐今天还晕倒了。闻言，海岩认真的点了点头。肖医生拿出本子，在上面记录着什么，笑容和蔼，语气柔和的开始解释：猝倒症、睡瘫症和入睡性幻觉，又被称为发作性睡眠4联症。听完肖医生耐心的解释，海岩越听就越觉得对上，所以我只是神经病，并不是中邪了，对不对？陆小姐，你还是和以前一样幽默，有时间可以多出去和朋友喝下午茶，保持心情的愉悦。海岩笑嘻嘻的送走了肖医生，心里这块大石头终于是落下了。他觉得兴许是这段时间赶稿太过于劳累，才会这样的。而最近将成正值雨季，夜幕降临时又下起了倾盆大雨。海岩扶着面膜，哼着小曲，坐在床边打开了最新出的恐怖手机。这款游戏做的十分逼真。突然，一个贴脸杀下的海岩手一抖，脚一踢，手机就顺势掉到了床下，还被踢到了床底更深的地方。他无奈的爬下身子，将脸贴在冰冷的地面上，伸手摸索着，摸着摸着，他的神情恍然一滞，脸
脸上的面膜掉落在地上，他的手里拿的是一颗纽扣。脸色苍白的海岩将姐姐拉到了他的卧室，在梦里，那个男人就是扯烂了衣服，衣服的纽扣全部都飞了。当时我穿的就是这件。海岩一边说着，一边指了指自己的衣服，示意手上的纽扣就是上面的。或许那根本不是梦，对不对？在现实里，那个男人也在扯着我的衣服，所以我才醒不过来。在这之后，他又清理了犯罪现场，清理了周围所有的纽扣，但独独遗漏了床底的这一颗。所以，为了隐藏痕迹，让我觉得自己就是在做梦。他还给我换了一件完好的睡衣。姐姐，我的睡衣都是你给我买的，每个款式都有2件。说着，海岩立即跑到衣柜前，一边翻找一边喊着：“另一件睡衣肯定已经不在了。”然而话音刚落，另一件衣服就被他找到了。海岩愣了愣，将其取出后开始检查。见此，姐姐揉了揉太阳穴，露出一副担忧又恨铁不成钢的表情。我明天再把肖医生叫过来给你看看，我看你的病比他说的严重多了。姐姐，你为什么就是不信我呢？你要不要听听自己在说什么？我看你就是写小说把自己写成了神经病。姐姐，你看看啊，我刚刚说的真的没有问题。海岩大吼一声，看着眼眶红肿的妹妹，姐姐神色一迷，接过了她递上前的睡衣，佯装查看。怎么了？这不是挺好的吗？就是我给你买的限量款睡衣啊！当初我给你买的时，海岩将手心打开，将那颗纽扣又递到了姐姐的面前。所以呢？你又怎么解释这颗多出来的纽扣？姐姐一愣，瞬间明白了什么，立刻将视线转到海岩身上的睡衣，2件睡衣上的纽扣都完好无损。霎时间，屋内如同死一般的沉寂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可是我给你买的限量款睡衣，全世界也没几件。海岩垂眸思索，姐姐，我知道我不该信什么鬼神之说，并且如果那真的是鬼，他未免做的有点太多了。难不成是有人潜入了我的房间？姐姐一把捂住他的嘴，怎么可能？这里可是蓝血亭，是沈家。海岩极度恐慌，力气稍大拍开了姐姐的手。那你回答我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姐姐也很慌乱，她再次拿着2件睡衣对比检查了一遍，最后抬眸，有些怀疑的看着他。这个扣子真的是在床下捡到的？海岩深深吸了一口气，再次睁眼的时候，一行行眼泪瞬间落下，可他看起来却很平静，说出来的话更是平静的可怕。姐姐，你知道我有多害怕吗？我不明白自己为什么会一次又一次的梦见他，也根本分不清那是梦境还是现实。第一次梦见他的时候，他还只是远远的站着看着我；第2次，他靠近了；第3次，他出现在我的身后。我不知道他要干什么，羞辱我，折磨我。或者他是想杀了我。海岩抱着头蹲在地上，情绪崩溃，大声嘶吼：“姐，我太了解他了，你根本不知道那是一个怎样的变态。”姐姐也哭了，她伸手将海岩抱在怀里：“别怕，别怕，阿岩，今天姐姐陪你睡好不好？有姐姐在，你让姐姐好好想想办法。”恍惚间，2人仿佛回到了很久以前，2姐妹坐在黑暗的角落相拥，姐姐红着眼紧紧抱着怀里正在哭泣，无助的妹妹。当晚，海岩一整夜都没有睡好，但也没有再做可怕的噩梦。第2天一早，肖医生就来了。海岩知道姐姐实在是没什么办法，关于那些荒诞的想法，他也没有和肖医生说过。这里是蓝血亭，守卫森严的同时，根本不可能有人会潜入他的房间。若是他说出了自己的猜想，无疑就是在指控蓝血亭中的某个尊贵公子。姐姐在这里已经是如履薄冰了，他不能毁了姐姐的努力。我建议陆小姐可以买个摄像头对着你的床，若还是做了噩梦，我们也可以通过你的举动来分析，你看怎么样？可以。海岩几乎没有一丝犹豫就应了下来。